之前有没有从事过这个，就是奶茶店里面上过班？没有上过。他们两个之前没有上过班是吧？奶茶店没有上过。但是在中国人的店里面上班，基本上这边工资都是不超过1000，你们知道吧？知道。有什么问题吗？还有什么问题吗？没有。没有。那你们两个这边是两个一起来这边入职是吧？一起的话，你们两个一起是吧？可以，这边可以住，你们需不需要看一下住的地方？可以。这边住的话就在这里。这两边都可以住啊，你们俩也可以一起睡这边好，这样好合的。或者是你们俩分开睡也可以，这里面可以放东西啊，下面可以放东西。然后这边还有一个洗衣机啊，如果你们不想手搓的话，可以在这里面洗衣服。这里，这洗衣机都是自己用的，这边洗衣服。然后这里有个水龙头，正常洗漱可以在这里洗。看一下现在的工作内容哈，因为我们店还没有正式开起来，然后可能就是说现在需要的话，你们帮忙就是一起打下手。你们看出来了，看着这店还没装起好是吧？还没装好，就可能需要你们。就是在我腰吧，就是在这个老板干活的时候帮忙递一下东西啊，然后到饭点的时候帮忙煮一下饭。那早上要自己点下班吗？早上几点钟上班吗？你早上几点钟上班吗？我们这个地方没有，因为现在还没有相应的是，现在没有正式营业无所谓，我差不多就是7、8点钟起来就可以了，7点钟起来就行了，知道吧？看你们自己。对，包吃包住嘛，你们不住也可以，如果离得近的话，自己住家里面也可以。这里有住的，但是如果离得远的话，在这里住也可以。你如果出来上班，你肯定知道啊，这种工作内容相当于是很轻松的，1个月还能拿300万，是不是嘛？是比较轻松的，也没有说像那种餐馆里面上班，天天就是收碗、洗碗，这边只是1日3餐需要洗碗、收拾一下桌子，地面脏了扫一扫。我们不是开奶茶店嘛，也会相应的教他们一些内容，就是做奶茶的一些东西。教要有一个心理预期哈，到时候开业肯定播出，像现在这么写。他们两个怎么想的？中午那个在这里。对，还没想好。没事，考虑一下嘛。那就差不多这样吧。如果你们晚上要来的话，就把东西带过来就好了，稍微收拾一下，有床铺这些的哈。东西都有，你们不用买，这边有，给你们拿就行。好，这边有，基本上这边你跟他们来讲吧。如果晚上要来的话，可以把东西带过来就行了。好，那还有什么需要问的吗？没。我们主要是想你对我们了解清楚一点，知道吧？这样的话你们也放心干活，是这样一回事。所以我们要问你们。你们玩一会儿也行，你们现在走回去收拾东西也可以，看他们自己。两个，有一个是他们的朋友，可以帮你们自己稍微收拾一下哈，自己稍微收拾一下，有点灰尘。新来的小姐姐打扫卫生了，在今天晚上就可以在这里睡觉了。